朋友，我是 QMY。今天呢，原本是要跟大家聊聊关于那个一些枪炮弹药条例法，跟一些妨碍社会秩序法，这两条比较影响我们不管是你是收藏枪的也好，还是有玩枪的也好，还是你只是拿来摆放，甚至是我们就是纯粹我们都是会玩生存游戏活动的这种人也好。就是说对我们影响比较深，但是 Q 莫今天因为可能 Q 莫准备不是很够，Q 莫想要多一些东西，然后也一些真正的条例出来，我跟大家讲。当然也是最主要的是说，Q 莫今天也算是有感而发了今天就来卡条欧兰的卡个胡烂卡个胡烂。今天最主要是为什么呢？其实我刚刚还在想说，今天大家要不要讲因为。但已经准备在你店嘛，如果你看到这段卡喉兰，你真看得到，第一时间看得到，那你真的很厉害。因为 Q 摩大概传一传，等一下大概搞上去，大概一两点了，你应该是明天就看到的，反正就卡喉兰嘛，就听我讲卡喉兰。那当然为什么？因为 Q 摩今天晚上去健身，去练身体，去重训。那很多人就说啊，Q 摩，你说你只喜欢玩枪啊，那你怎么还去重训啊？你是要换跑道啊？什么有的没有？甚至我朋友都问说啊，你现在是不是你又不玩枪了？甚至我家里面的人，其实很多人的家里面的人都会 觉得玩枪啊，玩枪，觉得就像 Q 摩上次讲的，枪是原罪啊，玩枪不好啊，人家观感不好啊，怎么样？你兵这么搞，你这喜欢这兵你？这是我们那一期的啦，我们那一代的啦。现在就不会，现在年轻人玩枪，人家就说啊，你这样子观感不好什么的。万一学你哪功我最爱生擒的，要提琴的去请家咪茶一样，那招来招去啊，那跑来跑去，人家就说啊，兵这么高，那个等于这兵可好啊，薪水还高一点，也不是，也不是。所以我们一直以来给人家的印象就是这样子，他们会觉得今天健身就是一个。感觉你是练自己的身体，好像很正向啊。现在在流行这个东西，或是更之前一点，有所谓的脚踏车，骑脚踏车，之前的马总统，已经前总统啊，已经骑过卡车，干，然后大家说啊，卡车啊，运动啊，跑步啊，好棒哦，干。我们还是我啊，Q 摩，我自己敢讲 Q 摩，虽然我中间有一段小孩子的关系。我没有那么常出来活动，但是我从来就不会放弃我这个兴趣。但是有时候转个念头一想，就会觉得我心里，因为大家都知道，熊猫会喜欢习惯把东西分项式，然后今天我们来分析，就是说，这个东西它的原理是怎么样，它道理是怎么样，怎么样做是比较正常，是比较合理的。OK，那所以熊猫也是在今天做得蛮累的，然后也刚好遇到好朋友，我们就在那边聊天。他觉得不错啊，他就认为就是说，啊你现在练这样子不错啊，你有没有想要继续练下去啊？我说不可能，我马上回绝他，我说不可能。我连练重训的原因有其二，跟大家讲，老实跟大家讲，绝对不是说我今天喜欢那个东西，说实在还蛮痛苦的。不过带来的痛苦有付出，当然就有收获嘛，对吗？就像你现在坐在这边，台球风这边卡欧兰，也许，你觉得听得有道理，还蛮好笑的，那你就有获得的嘛，对不对？那你失去一些时间嘛，对不对？一样意思，就OK 拉回来，那球风就马上就是回答说不可能，枪就是我的一切，练是为了第一，我想提升自己，因为我觉得球风现在37岁了，球风37岁，归当个细照。那个体力从30几岁、35岁左右开始，人家说是从30，但是毕竟群魔从事的工作是比较有劳动性的，所以我的体力下降的斜度啊就没有啊，砰这样一口气就下来，所以慢慢的往下降。到了35岁的时候，群魔就觉得我的体力相差非常大，也不再像以前能够跑那么快，或者是我能够背更重，或者是我能够即便背了装备我跑了。跑到目的地之后不会很喘，还有能够好好的去瞄准，去做动作。我觉得这是以后我会跟大家讲，今天不是我要推大家去健身，而是我得跟大家说，
接下来熊猫讲的是非常非常现实的，非常现实的。等一下还会再讲为什么。好，第二个原因是因为熊猫脂肪肝，脂肪肝。所以奉劝各位啊，这无糖就不会无糖，无糖啊，好不好？无糖是配无糖的，好不好？无糖的，哎呀，标签在哪里？没看到，好，算了，无糖的，OK，好不好？含糖饮料大家尽量不要喝的吧，珍珠不要吃了吧，哦，炸的不要吃吧，要不然我跟你讲，你跟熊猫一样会脂肪肝。不过当然，熊猫是因为本身就有肝的一些不好的病。就是我之前有肝硬化，不好的病，B 型肝炎，所以我比较容易会有肝的病变。但也就是因为有第一体力的衰退，在场上活动表现很差之后，再加上脂肪肝，脂肪肝是最后压死我那根稻草。好，我们就得去，缴了钱就上。所以在某方面来说，不管任何运动，其实生存也是一样。当你今天花了钱买了东西，你就会想用，你就会想实际的应用它，应用在它应该在的地方。OK， 例如你今天花了钱买一把好棒棒的枪，你就会想，嗯，好，我要好好的把它挂着，好好的挂着之后，那也是收藏派的。我希望它能够表现出它原本在战场上，然后我就是想要拿着它去跟人家活动的。那你活动 ，OK， 都很好，不管哪样都很好，真的。就像熊猫一样嘛，健身那时候钱缴下去了，人家叫你去，第一二天，我靠，真的是超级的无啥敢去，你敢买？真的就让熊猫有想回想到，不要说熊猫在讲以前哦，哇，熊猫你在讲较早老时代，恁做兵安怎，当兵怎么样？真的进去当兵第一个礼拜，对不对？有些人暗自啜泣吧，有些人咪会卡没考吧，想家，谁不想家？熊猫那时候也想家。是不是把塞大概吞嘛，有眼泪吞进肚子里嘛，对不对？有乱趴的哦。当然我不是说每个人都这样，让 Q 摩回想起那一段时光，就是你受迫了，你必须要去做的。然后更往前带进一点，我们生存里面 Q 摩绝大部分靠后来一定跟我们生存有关系， OK 好吗？我那时候买了枪，买了钱花了，你就真的会想要去打，然后一直一直进去那个坑，那个坑一定有个起始点，就是因为你买了，你投替了，你就一定会去活动，但是你一定会遇到初期，你一定会痛苦，就是下去哇，啊、好痛哦啊，哦脚受伤了哦，啊这边打了好几颗啊流血了哦，还要再玩，可是枪买的啊，不能退啊，放着又浪费，那我们再去打吧，我慢慢的开发你的 M 属性。M 属性啊，好不好？每个人都从 M 开始，好不好？你要变成 S， 你要变 S 吼，嘿，过一阵子才会变 S 啊，打到人家你才会变 S 啊，好不好？绝大部分大家都是 M 属性。改天我再放给你们看我那个对抠吼不闪的那种，你可以做 S 就可以当 M 的那种影片，我记得还在，改天再把那个连结放上去，我被打惨了，后面一整排。都被打得开花，真的都很有趣。所以对嘛，不管你今天任何东西，你都有进去第一步，你都有一定会丢毒，你都有一定要有付出，你今天才会在这个活动继续下去。好了，熊猫你讲那么多，那不就都差不多吗？好像只差的就是只差观感，没有 ，no， 熊猫今天要来卡荷兰是顺便跟大家讲一个真实的状态。你我们今天熊猫玩生存玩那么久，对很多人啊都会说啊，我们先就来讲一般人对生存的优点，他有理解到，甚至他有朋友在玩，他今天讲的优点大概就那几点。第一点，哇好帅气哦，哇拿枪好帅气哦，你拿起来特别帅气，戴那个墨镜哦，干酷到不要的，你要搞他帅气一点。第二，我看起来好刺激，好紧张，好像很好玩哦。啊，对啊，下去也好好玩哦。啊，第三就是哇，那个装备看起来好好专业哦，看起来真的很赞呢，那种感觉。OK， 那对啊，基本上，即便今天下去玩的人，
他还会去跟你说他今天得到了。生存游戏让你得到的东西是什么？第一是成就感，我们得讲成就感，是成就感，成就感。为什么？你今天拿到的枪，实质上上去活动，你的肾上腺素起来，你会流汗，你会累，然后你今天你击中了对方，那你当然很开心，成就感。再来第二，抗压力，或者是习惯压力。例如，今天人家一直对你攻击，但是你不是在那边不动不动，大家一开始都会说啊不动不动不动，那后来你会慢慢的去习惯，慢慢去习惯，就代表你在这个环境下，你获得了这个抗压，人会适应的。OK，抗压。我们讲实际在场上的第一个，就是我题目刚才讲的，就是说指第一个就是你的那个。成就感跟抗压，OK，那就这两个而已了。你说啊，QMO 没有啦，生存也可以让你跑得更快啊，对不对？你拿的枪那么重，那些装备，对不对？那也可以让你扛得更重啊。没有，没有，没有，很重要，讲3次。今天生存游戏带给你的，我们实质上面来讲，QMO 我们来讲真的。我们把今天的个人的好恶，我不管我多喜欢这个东西，我 QMO 把我多喜欢生存这个东西，我多喜欢枪这个东西，我们把它拿掉，我们就直接来评断，把生存游戏把它评断在乐趣、在娱乐、在活动上面，我们来评比它。实际上来说，它除了今天它独有的所谓，不管是刺激感。还是那种压力，你今天对方拿着枪口对着你攻击的这种压力，你获得了抗压性，QMO 还觉得这个是比较特殊的，那但其他的东西，那像其他的东西，不管是你说有成就感，但其他的活动都有成就感啊，对不对？像 QMO 虽然说今天我去重训，只是为了要完成，希望能够完成把我的脂肪肝弄好。能够让我打生存例如说我能够背更重，把体能拉回来，对不对？但他今天你的东西能够起来稳稳的，能够起来，或者是你今天去打篮球，今天跟人家打三打三，我一个人干了5颗，进了4颗，干，那你也很爽，你也有成就感啊，对不对？那生存的优势在哪里？好，这点就没有你的成就感，其他的东西也能获得成就感，不对吗？没错嘛，OK。好，再来抗压。好，生存游戏这块，它的确能够让你在某种环境下让你有很大的压力，因为你知道一出要被打，一出要被打，打得会痛，你会紧张，那就是压力，那对你来说就是一个压力，实实在在的压力呀。但各位想，今天其他运动呢？例如说前一阵子，例如说不管是拳击也好，任何。格斗技也好，任何极技技来说，甚至有些人是拿那种，那样西洋剑那种啊，可以兵器枪拉一拉一拉，你也会紧张，人家也是要戳你啊，我也是要，妈的，在有限的规矩下，我也是要被火力的皮啊，你敢折的啊，对不对？那也会让你增加你的抗压感，好，抗压感没有了。如果你不对呢？你今天不是说你都说你要一直去推广生存，那为什么你会一个劲一直在讲今天生存不好的点？所以这是我要跟大家讲的，因为 QMO 以前实际上 QMO 不只是今天打生存，还是之前我有骑过脚踏车，甚至是像目前在做重训，去健身房做重训，甚至更早之前有做其他球类运动等等，有的没有的，QMO 上一路看下，一路走走走走走。其实要告诉各位，你当你想要喜欢一个东西的时候，请你认清楚，它能够带来你些什么，而不要等你真正认清的时候，那就是你压倒你最后一根稻草，让你离开这个活动的时候。所以 QMO 现在就是在讲在前面，让你知道生存游戏就是这样子，它不能让你跑得更快，不行。它能够让你抗压力，但是其他也做得到。它让你有成就感，不只是外观上、装备上，击中对方，对方被击中啊，阵亡的那种成就感，
但其他也有。好，再来有人讲所谓的 AQ 猫啊，但是有时候我们有所谓的战术啊，我们会推战术或者是一个领导统御，哦，领导统御用 Q 猫就会了。Q 猫以前当兵就领导统御，那个不用讲了。也许人家讲你 Q 猫，人家讲当兵的事情，当兵真的是一个很神奇的事情，真的。好，但其他也有啊。看你今天去打五打五篮球五打五，对不对？你当后卫，你不叫领导统一了？你给我跑那边，你给我跑这边，赶快传球，对不对？生存游戏不是就这样子吗？来来来，我跟你讲，你往右前方走，然后你往左方走，然后我到前面的稍微靠近你，然后我过去把对方引出来，然后你们再伺机从右翼跟左翼去攻他，不就是这样子吗？哦，下次 Q 猫会针对，例如说，我们不要把它讲得像真枪吼，真枪的距离拉更远。更现实，我们来讨论玩具枪生存游戏场上打出来6毫米的子弹，哦，塑胶的打不死人的一个对你来说会比较实用的战术推进。讲战术真的是啊，只是一个经验，就是说啊，你被安诺啊靠他多，给他近呢，啊是安诺分散别人的注意，然后去打他，只是这样子而已。讲到战术吼，Q 猫真的就觉得就是说啊，Q 猫也没有那个脸去跟人家讲什么战术，只是跟大家讲，这只是一个经验，跟去之前吸收别人的做法，跟看过的这样子而已，好吗？那改天会这个会额外拉出来，好，那 Q 猫再把话题拉回来，你看领导同意，别人也有啊，那你通通都没有啊，对不对？那为什么 Q 猫有时候就扪心问自己，为什么？会那么的执着于生存？为什么会？我朋友问我，你要不要改个兴趣，还是怎么样？不会，完全不会，你就是完全的，好像直觉一样，就不会。我就是要一直这样子继续玩枪下去，不管 anyway 就是这样子。有几个可能性，也许就是熊猫真的玩枪玩很久，真的很久。我当然不敢跟其他更资深的大大这样子玩。但是 Q 猫毕竟在玩的时候是 Q 猫正年轻少壮的时候，也是一路玩上来，好，电枪、气枪，然后也跟着组队，也曾经带过很多活动，然后也见过场地。基本上生存游戏 Q 猫该尝试的，我 Q 猫也尝试的差不多了。但是它永远带给我的就是，这就是我最喜欢的活动，最喜欢。一个那星球，我就好像我的第二生命一样，没有了它，我就不完整了。熊猫不玩枪，那就不是熊猫了。OK，所以也许我今天有些人，所以有时候想一想，当然实际上熊猫那时候也因为老婆小孩的原因，我也不得不，我也没有那么多时间去继续玩生存游戏，继续为这个活动继续付出。那但是熊猫还是一直没有放手。那 Q 猫认识更多的老的枪友，他们有些就是 OK，我放手了，我去做其他的事情，我更喜欢。那可能是我原本第二个兴趣，或者是它原本是我最喜欢的兴趣。而枪今天出来了，那我玩到枪，哇，我好开心，我想一直玩它。但是后来发觉有很多个面向，让很多人去放弃生存游戏这一块，经济面没钱的玩，家人面照顾小朋友、照顾老婆、照顾。老辈老物，对不对？怎么玩？再来第三，社会观感问题，你们这群人就是有问题，才会喜欢玩枪，对不对？那这个啊，再加上第四点，我们的人口凋零，玩的人越来越少，知识断层越来越大，大家讲的话，大家讲的话越来越搭不上脚。打个比方，好不好？帅哥，请不要介意哈，我只是把你拿来当做一个比喻。像之前就有一个帅哥，他就问我，他说啊，他就觉得就是说，好像是他自己亲身去问的还是怎么样？就是我们打个比方，就好像某小明，他就是跑去枪店就问了，就说我能不能把我的枪的火力改强一点？我的火力能不能改强一点？那想当然了，我们有玩过的人，或者是他们毕竟是开店，就会想说，火力改强一点，那他就想又有那种感觉，就说啊，你是要怕人，要做歹代志，还是啥物叫火力？我也听不太懂呢，对不对？好，那这就是讲不上话才会这样子嘛，你的频率没有对到嘛，所以这也是 Q 猫为什么会想说啊，做一些影片让大家就是说，你可以知道一些东西，
一点点，只要一点点，最起码大家某天会在讲说，哦，我知道你在讲什么，哦，我大概知道你在讲什么，哦，这样就 OK 了，对不对？好、哦、啊，当然也不是故意把那个帅哥拿出来，我只是拿当个比喻而已，当个比喻而已。哦、啊，当然也是觉得，你看，不管是人数的减少、知识的断层的你更自由，我之前有讲枪队那一块，甚至有枪队的传承，也几乎都断得差不多。等个九脉，九脉断九脉断六脉，剩三脉，老师哎，对不对？断光光。那所以有，只是有见这样子，所以才想要就是做一些影片。那今天是真的，这边真的，今天真的是卡罗了，就是 QMO 真的是去反思一下，就是说我们的生存到底有什么可以让大家，或者是让不管是接触的新手，还是已经打了一阵子，也许他感觉到腻的，QMO 有腻过，QMO 也腻过，真的有，我也曾经腻过啊。他怎么样再去对这个活动再有热情出来？有没有觉得现今其实有很多都做得很好，毕竟有大活动 hold 住各位，hold 住很多人。即便你今天也许你不是每个礼拜出来打，你每一个月可能才打出来一次，但是你今天有了大活动，大家出来，你可以看到更大的场面，更多人。就跟以前为什么人会那么多？不好意思，给我讲一下以前人为什么那么多？因为它很简单，你越吸人越多，打起来才会有那种震撼感。那种人那么多可以让你打，你看山头每个角度过来都是人，你打这边有人，打这边有人，打那边赶也有人，可能还有人在你后面。但有人就是，其实也有人跟 QMO 讨论这个，就是啊 QMO 啊这样子就不好玩了啊，都是人啊，人怎么打？会不会出去被打成蜂窝？啊，这也是一种乐趣啊，这也是一种乐趣。所以 QMO 会觉得就是说，QMO 看得多了，QMO 自己玩的也多了，只是就是说，在未来也会希望，就是也谢谢那些做活动的人，跟一直不断在生存游戏上做出变化的人，能够让大家玩到不一样的东西。所以也只能说，也许今天我们的生存带给我们的真的没有那么多，但 QMO 的感觉是，即便他今天带给没有那么多东西给 QMO，但是 QMO 想要把 QMO 更多的给他，给生存游戏这一块。不为什么？因为他以前他抚慰了我，他让我开心，让我经历那么多东西，不管好的不好的，活动多的少的，哦，活动人多的或人少的，哦，活动频繁的，活动不频繁的，它对熊猫来说就是一个过往，就是一个经验，一个它就是造就我的这个生存的人生，所以熊猫才会说，OK，maybe，maybe，也许你没有办法像熊猫，没有办法理解熊猫这种感觉。但 QMO 还是得要很在这边，QMO 真的很认真，想要为这块出那么一点点的力气。即便今天 QMO 自己分析了之后，觉得，干啊，生存好像跟死一样，shit。也许最后只剩一点，例如说收藏的价值，但没有没不是说每个人，对不对？别个人干嘛抓好诶，他唔办，那不是一块铁吗？塑胶，对不对？你拿出去跟他说啊，你看我这支枪怎么样啊？几比几剩几把啊？怎么样啊？干一般人谁屌你？对不对？干那个枪啊，那个我还赢，我们那个没有用。我要去哑铃，我要去钓鱼，啊，我要去露营哦，露营哦，好爽哦，全家人出去露营很正面啊，对不对？那生存呢？是啊，生存。所以各位，真的。你今天玩到了生存，并不是说这样子不好，而是 QMO 真的就超开心，你就是我们生存的一员，让这个生存圈，我们不要说越来越壮大，而是大家可以在一起。毕竟你能打的人越多，打起来感觉就越好嘛，对不对？所以继续在生存路上这条走，绝对不是一个很好走的路。但是，当有一天你走了5年、走了10年、走了15年的时候，你回头想想，你回头想想，它真的带给你很不一样的回忆。真的，那我回忆
是其他运动很难达成的，很难达成的，对不对？毕竟没有那种运动哦，群批，对不对？一群人拿着枪在那边厮杀，总没有吧？对不对？哦，即便今天你说啊，全部你说格斗啊，格斗那种也有压力感，但是你有看到有一群人两边冲出来，啊，然后互相开的吗？还是互相投射东西的吗？哦，气弹不要算，气弹也算射击，有射击运动，对不对？就生存游戏赌这一份，怎样？啊，进军呢？对不对？这边山头冒出来50个人，这边山底下冒出来50个人，啊，杀，啪啪啪啪啪啪，然后打得很痛，然后大家还是笑嘻嘻。啊，这真的只有生存游戏才有这种东西，啊，真的，不是玩白玩，一群一群的。对，所以其实今天拍这个卡奥兰也是真的，就是今天可能被压的哦，脑筋有点转不过来，然后在那边想，我还跟朋友聊，真的觉得就是说哈，有时候去想一想这个东西的本质，也许它什么都不是，也许它没有那么的好，没有那么的好，甚至它比较负面、不好的，甚至人家对你观感不好，但是。给我们这边做一个总结，但永远记得，永远记得，在现阶段，目前你对生存游戏的这个现阶段，OK，它就是你目前你最爱、最喜欢参与它的活动，就是这样子，OK，好不好？那今天呢，谢谢大家，今天 Q 摸的卡欧兰呢，可能也不是说卡得很欢乐啦，好不好？只是。踏出了一些自己 Q 摸的一些看法，好不好？好，那当然，如果你有觉得你自己对生存或者是对Q 摸讲的部分呢，你觉得有补充的啦，或者是你有你自己的想法啊，或者是Q 摸啊，就有人跟我 Q 摸就讲，哎，我们下次可以讲什么啊，或者是我们可以下次，这都很好。为什么？你有题目给 Q 摸，Q 摸可以去补足。不只是让你知道，也许有更多人需要这一个一样的资讯，即便这个资讯也许它不够，没有那么的全面，它只代表 Q 摸一点点，Q 摸的视野也许就这么多而已，但总是提供了给你一点参考，好、哦，只是提供给大家一个参考，Q 摸从永远都不会说，吼、哦，我讲怎么样就一定怎么样，no，绝对不是，OK，好吗？所以请大家。希望继续保持你对我们生存游戏这块的热情，跟对吧？大家爱枪嘛，对不对？就是那种感觉。OK，好，那 Q 莫今天就先卡到这里。哦，好，谢谢各位，好，拜拜。